你的女儿真让我烦恼，她这气冲直线往上飙，刚刚本来我是有心把她抱一抱，找了半天都没有找到药。小伙你心事不是变了，嫌我女儿身材不苗条，你要是敢在外把那漂亮姐姐找，一旦发现让你死翘翘。我一说她胖来她就找，我一说减肥来她就闹，吵归吵闹归闹，她还用家暴。女儿哭脸过摔跤，去年来学习的热闹，演摔跤学柔道，你小心为妙。自从娶了你的姑娘，我真的很受伤，每天不是打麻将就是去逛商场，每次看到新衣裳两眼都放光，工资刚刚一到账就被她花光。亲爱的丈母娘，你要听我讲，我想要退货能不能商量，我的家里现在都已经闹两黄，再个几天估计我都上不去。亲爱的女婿你不要惊慌，我的姑娘从小就娇生又惯养，丈母娘也会多为你们来着想，跟我来给你们那些猪肉和香肠。那我有妈